清晨一碗温热白粥，升糖速度远超罐装可乐。这个结论是不是颠覆你长久以来的养生认知？我从事内分泌临床诊疗整整37年，每天接诊数十名血糖异常患者，无数人一边刻意戒掉甜食，一边长期饮用软烂白粥，持续损伤胰岛细胞。近年国内权威慢病调研数据令人揪心，国内每一天有3200余名糖尿病患者因眼底并发症丧失视力，平均4分半就有一名糖友因下肢血管病变被迫截肢。所有重症并发症病例里，超过半数人群从未察觉自身日常饮食存在致命错误。上月科室复诊迎来一位极具代表性的高龄患者李爷爷，今年82岁，确诊2型糖尿病长达49年。全套体检报告出来后，全科医护人员全部聚拢查看，堪称临床教科书级控糖范本。他的肾脏功能、眼底血管、心脑血管、四肢循环全部维持健康标准，全身没有出现任何糖尿病相关并发症。临床数据显示，普通糖友患病7年，出现血管、肾脏、眼底损伤的概率高达82%。李爷爷却用49年真实经历印证，平稳控糖不靠高价降糖药，也不用极端节食挨饿，核心是一套打破大众固有认知的饮食搭配逻辑。今天我用20分钟完整拆解李爷爷坚持近半世纪的控糖饮食法则。家中长辈血糖偏高，自身确诊糖尿病的人群，务必认真听完全部内容，这是能直接改变血糖走向的实用健康知识。首先要纠正3类坑害糖友终身的饮食误区。第一个普遍误区，患上糖尿病就要彻底断绝主食摄入。第二个流传极广的错误认知，水果口感越甜，升高血糖的速度就越快。第三个杀伤力最强的思维盲区，只要不摄入甜味零食，糖水血糖就能稳定控制。如果你长期抱有以上3种想法，就要认清残酷现实，你日复一日依靠错误饮食方式，持续加重自身血糖代谢负担。先通俗讲清血糖代谢底层逻辑，把人体比作一座防御城池，胰岛素就是驻守城内的护卫士兵，日常摄入的碳水糖分等同于外部输送的粮食。身体健康时，粮食匀速进入城池，护卫士兵轻松完成糖分分解储存，全身脏器稳定运转。一旦短时间涌入大批量粮食，护卫士兵来不及处理，长期超负荷劳作就会出现工作懈怠，这就是医学所说胰岛素抵抗，长年累月持续透支胰岛细胞，护卫士兵大批量损耗凋亡，胰腺分泌功能彻底衰退。门诊常年遇见大量血糖控制不佳的中老年患者，都和我说日常饮食格外清淡，主食摄入量极少，血糖依旧居高不下。追问每日早餐食谱，10人中9人常年饮用白粥，告知患者一碗纯白粥的升糖负荷等同于13勺白砂糖，所有人都会露出震惊懊悔的神情。很多长辈坚持数十年晨起喝粥，自认为温和养胃养生，实则每天清晨给胰岛细胞带来剧烈冲击。我们模拟晨起喝粥的身体代谢过程，早上7点喝下一碗熬煮软烂的白粥，米粒淀粉经过长时间熬煮完全分解，
细碎糖分如同洪水，15分钟内快速渗透进入血液循环，胰岛细胞瞬间感知血糖数值急剧飙升，立刻启动超负荷分泌模式。短短15分钟，胰岛的工作量等同于健康人群全天代谢负荷。偶尔单次喝粥，身体尚可自我调节，数十年每日重复这种饮食行为，胰岛细胞持续透支，逐步走向功能衰竭。这也是不少老人饮食清淡，血糖指标逐年恶化的核心原因。问题不在于主食吃得少，而是食物种类选错。掌握一套简单替换逻辑，就能把同类食材转化为胰岛保护屏障。李爷爷49年控糖核心心法只有替换2字，不是完全戒掉碳水食物，而是用低升糖食材替换高升糖食材，高营养密度食材替换空热量精加工食材。逻辑简单易懂，背后却包含完整的控糖饮食体系。接下来分享6种长期守护血糖的核心食材，相当于守护代谢城池的6支护卫队伍。大家可以对照自查当日饮食。摄入不足3类，血糖防护屏障存在巨大漏洞；摄入4类及以上，说明饮食搭配已经走在正确控糖道路。第1类核心食材是各色非淀粉类绿叶蔬菜，绝非简单少量吃几口青菜。李爷爷严格遵循每餐餐盘1半容积全部填充蔬菜的标准。这个简单习惯稳定控制49年餐后血糖波动。用生活化比喻解释蔬菜控糖原理，米饭、面食里的淀粉是急于进入血液的糖分，蔬菜中的膳食纤维如同道路减速带，牢牢包裹肠道内分解产生的葡萄糖，延缓糖分吸收速度。原本半小时达到峰值的餐后血糖会被拉长至2小时平缓释放。胰岛细胞无需超负荷分泌胰岛素，轻松完成代谢工作。深绿色蔬菜富含镁元素，直接提升胰岛素工作效率。体内镁元素充足，少量胰岛素就能平稳分解血糖。镁元素匮乏时，胰岛素分泌再多也会代谢受阻，如同在泥泞路面赶路，事倍功半。菠菜、芥蓝、西兰花、油麦菜都是高镁优质蔬菜。牢记2大食用准则，每餐蔬菜占餐盘1半。正式吃主食之前，先空腹吃3口蔬菜，微小调整就能大幅平缓血糖波动曲线。仅依靠蔬菜无法完全稳住血糖。第2类食材豆类才是控糖核心食材，90%人群烹饪食用方式全部出错。黄豆、黑豆、毛豆以及豆腐、豆干、无糖豆浆都属于日常优选。多数人低估豆类的控糖价值。豆类同时富含优质植物蛋白与低升糖碳水，是食材中稀缺的双重营养组合。单独讲解绿豆的特殊控糖作用。海外权威临床研究证实，绿豆外皮含有特殊活性物质，能够抑制肠道分解糖分的酶，相当于在糖分进入血液前设置关卡，拦截一部分葡萄糖直接排出体外，减少身体吸收总量。日常煮无糖绿豆汤，蒸米饭时抓一把绿豆混合同煮，都是简单有效的吃法。重点提醒避开加糖豆浆粉，看着便捷省心，实则持续升高血糖。选购成品豆浆必须查看营养配料表，每100毫升碳水化合物含量低于5克才适合糖友饮用。饮品相关问题高频被问及，确诊糖尿病是否需要彻底放弃水果？
答案是否定的。适量食用水果反而有益于控糖。水果自带膳食纤维、维生素、钾元素与抗氧化物质，长期食用能够保护血管，减轻体内慢性炎症。把控糖效果的关键在于食用时机与单次分量。李爷爷从不在3餐饭后立刻吃水果，饭后叠加糖分极易造成血糖骤升，固定在上午10点、下午3点2餐间隙，轻微饥饿时食用。单次分量控制在一个拳头大小，小苹果、番石榴、樱桃、西柚都是低升糖优选。纠正大众固有误区，水果甜度不能直接等同于升糖速度。举2组对比数据，西瓜升糖指数72，苹果升糖指数36，大众普遍认为苹果更安全。决定血糖波动的核心指标是升糖负荷，150克西瓜糖负荷仅4，200克苹果糖负荷达到6。单次少量食用西瓜对血糖的影响反而小于完整苹果。控糖不用一刀切忌口，重点掌握挑选方法与食用量。水果仅作为辅助调理食材，控糖核心战场始终在主食选择。很多糖友惧怕主食，干脆少吃甚至完全不吃，属于严重错误饮食方式。长期断绝主食，身体会分解肌肉供给能量，肌肉量持续下降，基础代谢不断降低，血糖抵抗问题持续加重。控糖核心不是戒掉主食，而是替换精致主食。李爷爷早已彻底放弃纯白米饭，长期食用完整颗粒燕麦米，区分即食冲泡燕麦与原生燕麦米。即食燕麦经过精加工，淀粉快速分解，升糖快。原生燕麦米需要和大米一同焖煮，完整保留麸皮营养。燕麦内含葡聚糖，属于高水溶性膳食纤维，煮制后粘稠质地就是该物质溶解形成，进入肠道后形成一层保护膜，减缓糖分吸收速度。餐后血糖曲线平稳无剧烈起伏，饱腹感持久，减少额外零食摄入欲望。长期3餐食用白米饭的人群，建议煮饭时掺入一半燕麦米、糙米。初期无法适应粗糙口感，可从2成杂粮配比起步，循序渐进提升比例，身体血糖指标会给出直观正向反馈。即便选对杂粮主食，缺少足量优质蛋白，控糖效果会大打折扣。很多中老年糖友秉持清淡饮食理念，每日只吃米饭青菜，极少摄入肉类蛋白，这种饮食搭配无法稳定血糖。蛋白质能够刺激肠道分泌肠促胰素，相当于人体自带天然降糖物质。摄入足量蛋白后，肠道释放该物质，提前向胰腺传递进食信号，胰岛素分泌及时且效率更高，同时延缓胃部排空速度，延长饱腹时长，自然减少整体进食总量。李爷爷午晚餐固定摄入1掌大小优质蛋白，深海鱼是首选，三文鱼、鳕鱼、秋刀鱼富含 Omega-3 脂肪酸，缓解体内炎症，保护心脑血管。去皮鸡胸肉、水煮鸡蛋、老豆腐都是平价优质蛋白，烹饪优先清蒸、水煮、低温烘烤，杜绝油炸红烧。保留蛋白营养的同时，不摄入多余油脂，加重代谢负担。前5类食材搭建完整血糖防护体系，第6类食材能够放大全部控糖效果。近年多项临床研究证实，
肠道菌群平衡直接决定血糖控制水平。人体肠道内万亿细菌分为有益菌、有害菌。有益菌占优势时，辅助分解食物生成活性物质，提升胰岛素敏感度。有害菌大量繁殖会持续释放毒素，诱发全身慢性炎症。慢性炎症是胰岛素抵抗的核心诱因。补充肠道有益菌最简单的方式是无糖原味酸奶，内含活性益生菌，逐步抢占肠道有害菌生存空间，调节肠道微生态。炎症缓解后，血糖代谢难度大幅降低。选购酸奶存在极易踩坑的陷阱。商超多数风味果粒酸奶添加大量白砂糖，含糖量远超瓶装可乐，看似补充益生菌，实则持续摄入精制糖。选购只挑选配料表无添加蔗糖。碳水含量最低的原味酸奶，口感偏酸难以接受，可少量撒肉桂粉调味，肉桂能够辅助提升胰岛素工作效率。6种控糖核心食材全部讲解完毕。接下来点名2类餐桌隐形杀手，日常不主动规避。前面所有饮食调理全部白费，2类食材家家户户常备，多数人每日食用却全然不知风险。第1类杀手是各类精致碳水，不少长辈坚持清淡饮食，拒绝油脂甜食，每日主食固定白粥、白馒头、白面条这类精加工食材，去除麸皮胚芽，只剩纯粹淀粉进入人体快速分解为葡萄糖，短时间涌入血液。对比直观数据，白粥升糖指数95，瓶装可乐升糖指数63，一碗白粥对胰岛的冲击远超1罐可乐。门诊72岁陈阿姨，数十年无甜食饮料摄入，晨起固定大碗白粥，60岁确诊糖尿病后，误以为清淡喝粥更利于控糖，反而加大白粥食用量。10年后出现视网膜病变，肾功能损伤，复诊时落泪诉说，若早年知晓白粥升糖危害，不会落下不可逆并发症。白粥、白馒头、白面条、糯米制品汤圆、粽子、年糕全部属于高升糖精致碳水，持续反复刺激胰岛，加速胰腺功能衰退。规避方案简单直接，纯白粥替换杂粮杂蔬粥，白馒头更换全麦粗粮馒头，白面条替换荞麦杂粮面，简单替换就能大幅平缓血糖波动曲线。精致碳水属于长期慢性损伤。第2类糖油混合物是短期急性血糖炸弹，双重机制持续破坏胰岛功能。大量精致碳水摄入促使身体分泌超额胰岛素，胰岛素除分解血糖外，会加速脂肪储存，如同仓库管理员敞开收纳大门，油脂同步大量摄入，持续囤积脂肪，双重作用快速造成体重上涨，加重肝脏负担，诱发脂肪肝。脂肪肝会进一步恶化胰岛素抵抗，形成恶性循环。生活中随处可见糖油混合物，单块传统月饼热量400大卡，等同于2碗白米饭，搭配3勺食用油，油条配甜豆浆、蛋黄酥、葱油饼、凤梨酥都是典型组合。一名长期坚持杂粮饮食的患者梁先生，日常血糖稳定在6毫摩尔每升，中秋一次性食用2个月饼，次日空腹血糖飙升至12毫摩尔每升，单次血糖剧烈波动，让糖化血红蛋白上升 0.5， 短短一次放纵，消耗3个月饮食调理成果。
控糖需要长期稳定饮食习惯，不能平日严格管控，节假日随意放纵。胰岛细胞需要平稳代谢环境，无法承受过山车式血糖波动。人情场合无法拒绝糖油食物，牢记1/4食用法则，食物均分为4份，仅食用其中1份，剩余部分分给同行亲友，食用结束后立刻步行1000步，加速糖分热量消耗，最大限度降低身体损伤。6种护糖食材，2类升糖杀手全部梳理清晰，把理论转化为次日就能落地执行的实操方案。李爷爷49年控糖核心总结为8句口诀：6类食材常吃，2类食物忌口，灵活替换，合理搭配。6类护糖食材执行标准：非淀粉蔬菜每餐占餐盘1半，吃饭前先吃蔬菜，豆类及豆制品每日1餐固定搭配，低升糖水果2餐间隙少量食用，主食全部用全谷物替换精致米面，每餐摄入1掌大小优质蛋白，每日1杯无糖发酵酸奶养护肠道。2类升糖禁忌严格规避，所有精致白面白粥全部替换，月饼、油条、酥皮点心这类糖油混合物尽量不吃。整套饮食逻辑简单易执行，我从业37年，见过无数糖友清楚控糖饮食准则，却无法长期坚持。问题不在于方法复杂，而是心态出现偏差。多数人把控糖忌口当成身体患病后的惩罚，认为需要牺牲美食忍受饥饿，不妨转换思维。控糖饮食不是自我约束，而是重新学习辨别滋养身体的食材，掌握替换搭配技巧后，杂粮饭自带谷物清香，远胜于寡淡白米饭，新鲜蔬菜天然清甜，优于精加工零食，无糖酸奶搭配少量浆果，口感清爽胜过高糖饮料。健康管控不是剥夺生活乐趣，而是用科学饮食方式换取长久自在的生活质量。李爷爷曾经和我说，活到82岁，最珍贵的不是长寿，而是拥有完整生活尊严，独自采购食材，下厨做饭，陪伴老伴散步，陪伴孙辈玩耍，无需子女贴身照料，不用频繁往返医院，不用担忧失明、透析、截肢等并发症。这份不受病痛束缚的自由，是任何美食都无法替代的。临床见过太多本可规避并发症的患者，本该长久陪伴家人，却因错误饮食习惯，永久失去健康生活。今天听完完整饮食方案，不用立刻做到完美标准，从明天早餐做出一处微小改变，把传统白粥换成杂粮蔬菜粥，搭配一份水煮鸡蛋，就是控糖之路的第一步。每日循序渐进调整饮食搭配，1周后空腹血糖数值会出现明显正向变化。愿意坚持调整饮食的朋友，可以在评论区留言打卡。7天后分享自身血糖变化数据，我会逐一回复每条留言。每一个认真守护自身健康的人，都值得鼓励与认可。糖尿病本身并不可怕，无知忽视、轻易放弃才是加重病情的元凶。健康管理不是短期冲刺，而是贯穿一生的长期修行。平稳控糖的核心诀窍不在口头空谈，藏在每一餐的食材挑选、替换、搭配之中。这套饮食逻辑是陪伴糖友终身的健康护身符。下期内容拆解餐后血糖持续偏高的核心诱因，
分享极少人知晓的进食顺序技巧。相同食材更换进食顺序，就能大幅降低餐后血糖峰值。想要学习完整实操方法，记得点击关注频道，把这条健康科普转发给3位至亲好友。真正的关心不是短暂陪伴，而是分享科学知识，守护家人长久健康。我是深耕内分泌科37年的王少谦医生，我们下期再会。改变血糖状态，从明天第一顿早餐开始。